明天就去原始森林了，晚上就在这附近露营。当初阿明把帐篷什么的绑在上面两个多小时，我还以为这一趟旅行怎么样都用不上呢。哥们，这火搞了三个小时，啥时候有的吃啊？马上。能帮我把这个炖了吗？烧水啊，这个要烧水要搞很久哎。开锅了。我这特意在贵州买的狂牛肉，我在野营烤的，你就这样一口给我干没了。弄火弄了三个小时，烤出来的东西狗都不吃，到头来我还是得吃这个。这就是真正的野营，以后都不露营了，诗跟远方都是骗人的，到头来还不如吃盒饭。天黑了啊，都在讲故事，企图吓掉其他几个人睡不着。天亮了，北京山了。这个原始森林是需要有向导才可以进的，自己一个人是不让进的，因为在上面分岔路特别多，如果迷路的话救援很麻烦。如果大山里面没有信号呢，我怎么求救呢？没信号。没信号你就往高处呗，往高处爬呗。往高处爬。对，往高处爬都有信号，等待救援呗。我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如果我什么医疗用品都没带，我被毒蛇咬了，我也怎么去处理呢？毒蛇咬的话，你就只能找个凉爽的地方躺着，是吗？不行，这样的话你只能说找，这里树啊，它有带刺的，对吧？可以把你的伤口割开。割开了之后，你把血挤出来之后，尽快能找有水源的地方。然后呢？清理伤口。清理伤口。还有一个办法。你咬的地方，你及时，因为山上有很多藤子嘛，对吧？可以把上面的一部分把它勒住。把它捆住。还有眼镜王蛇。这里吗？还有呢？眼镜王蛇还有一些，比如我们这边叫裸铁头，放短的，它是三角形的头。那个毒也很毒。还有百步蛇、银环蛇。百步走，99步不走不行不行？那得咬过之后才知道。如果我们遇到熊，装死躺地上有用吗？如果说你看这里面的熊啊，我看估计没用。为啥？你装死，你最起码也得呼吸啊，对吧？那我给他带蜂蜜呢？带蜂蜜，那绝对更不可能的。这是天坑吗？对。但是慢点。前面没有护栏的。我上次看到天坑，你知道是什么地方吗？那里，就是我一个朋友坐飞机，然后坠机了，他儿子被野人掳走了，所以才看见了天坑，是吧？是的。哇，东分金看禅山，一重禅寺一重关，前方必有大墓。冲阿明，这是里面的树也有保护级。对，如果是砍了会判几年呢？如果说你砍了一级啊，最起码也得。它有多大的树头？你最起码也得3年。树也有保护级了，我现在才知道。那你现在手上的小树枝判多少年？这没事是吧？这没事。我可是录着的哦。如果这么大的一颗珍贵的，砍了牢底坐穿。最起码得坐穿。最起码得坐穿。下一站狂狗树了。